新鲜流行多一点，烦恼压力少一点，健康有机再多一点，职场甘苦推开一点，生活资讯流行文化一次到位，上载咯。最有料、最新奇、最够味的观点，全都在舒伟的 Pop 最正点。10:05，欢迎回到第二小时的 Pop 最正点，我是林舒伟。我们这一小时呢，因为今天是中秋连假第三天，让大家在中秋连假当中也来一起理解一下罕病当中的这个肌肉萎缩症我们今天现场邀请到的是更新医院病理科的主治医师，他同时也是中华民国肌萎缩病友协会的理事长陈彦霖医师。陈医师早安。舒伟好，各位听众朋友大家好。是陈医师呢，他这个今天在中秋连假来到现场，我们真的非常感谢他。那因为他有一个计划啦，为全台罕病发声的一个出版计划。那陈医师把他这个39年来的这个人生经验化作这个生命的不完美的这本书。那也希望让更多人知道，陈医师他现在是医师嘛，但他也是一位病人这个您在几岁的时候发现开始身体出现了一些状况？我确切诊断是高中一年级，但是回想的时候，大概前两三年开始陆陆续续有一些症状，只是那时候不以为然，不知道而已。所以后来确诊发病是高中的时候。对，所以应该是说我差不多国二国三开始发病，然后到高一才被诊断这样子。所以那时候诊断算是很容易去诊断它是什么样疾病吗？我觉得虽然我的诊断速度我觉得算快的，但比起很多朋友还应该说诊断是算曲折的，但是比起很多病友来讲，可能已经算快的了。所以您得到的这个罕病的名称叫做肌肉萎缩症啊，详细的名称应该是支带型肌肉萎缩症。支带型肌肉萎缩症，肌肉萎缩症也有分不同的型，是不是？对，我常常说肌肉萎缩这四个字，肌肉萎缩，它其实应该算是一个症状，就是说你的肌肉萎缩了嘛，变少了嘛，所以没力气嘛。但里面囊括的疾病可能有两三百种疾病。那因为我常常形容，就是说一栋房子，地震摇一摇它会倒，但是原因可能是这个钢筋不够好，这个墙面不够好，所以有太多的因素都会导致这个房子垮掉。所以它就是肌肉萎缩是一个算是一个症状，那里面囊括了大概两三百种疾病。所以你当时因为陈医师他就是一位高材生嘛，很会念书，然后你以前应该体育也算是能跑能跳嘛，在小时候算是体育算好的，但后来发现自己开始有一些身体的状况，其实应该有蛮长一段调试期吧。其实我从高，如果这样来说，我从高一知道自己确诊生病嘛，一直到我可以跟这个疾病和平共处，对不对？那我大概花了11年的时间。10年11年的时间，所以从高中到现在也差不多20年的时间了。对，所以我常说我怎么知道我可以跟他和平共处，那就是因为那个时间点了之后，我有一天发现我好像很久没有为这个疾病而难过了，而陷入低潮。那我就会觉得说那我真的应该是走出来了。不容易了。那因为像常收听我们 Pop 最正经节目的听众朋友，应该对于某一些不同的罕见疾病是有一些稍稍的认识，但是其实不同的罕病在台湾如果要这个归总起来的话，罕病在台湾有多少类啊？多少类很难讲，因为它发生率低嘛。但是应该整体来讲，我们一般知道的疾病，你去医院看病等等的，大概一般的疾病大概两三千种病，但是罕病大概有8000多种病。哇，对，所以这算是基因的问题吗？对，我们这个算是基因的问题。当然啦，就是也有一些非基因的问题，例如说发炎性肌肉疾病，它是自体免疫疾病，它可能会跟这个病有一点混淆，
但是因为像这样子的疾病是有药物可以使用嘛，所以我们常常在看病人的时候会先把有药物可以使用的赶快先一一排除掉，那最后才来讨论基因的问题，然后到底是哪个基因坏掉这样。是是，因为陈彦霖医师他现在常常帮助很多的病友啦，对不对？那因为自己也是生病，然后又是医生，所以更能够感同身受很多人面对这种罕病啊，或者是肌肉萎缩症的一些心情啦。齁，那像肌肉萎缩它是属于基因，也算是您父母亲都有隐性的基因，然后配在一起就会变成发病这样子是吧？对，因为应该是说大部分的人应该都是因为父母不知道嘛，所以你生下小孩怎么会这样子，所以有两种情况，一种情况可能是真的就像我爸妈他们，就是我们这是隐性遗传，所以我爸妈的各有一个基因是坏的，但是因为另外一个是好的，所以他不会发病。当我到我遗传到我的时候，刚好我常说我运气好嘛，刚好选到两条坏的，所以我就会发病这样子。就会发病，但是发病的年龄层也不一定是吗？对，因为依据这个基因的坏掉的基因的不同，等它的功能的严重度不一样，所以我常说，其实我说这越小的时候发病，其实它的病程是越严重的。所以最严重的那一型的话，可能是差不多一两岁你就知道了，因为小朋友在应该那时候应该能开始能走路嘛，那他可能怎么走不太了，怎么没有办法走路，这时候就会知道。那最严重的这一型大概大概30出头岁就上天堂了。所以面对这个肌肉萎缩症您当时在填这个志愿，当一方面就是成绩也要很好才能够念医啦，然后再一方面是你也想要研究一下这一个疾病对不对？其实是这样，就是我高一确诊那时候还好嘛，那到高二其实那时候恶化的速度真的比较快一点，那时候我就有一点低潮，就不太想读书。那一直到高三的时候，大家都同学每个人都在面临升学压力嘛，都在要再说要填什么志愿，其实我不太知道我到底要念什么。那我爸就跟我说啊，不然你去念医啊，你自己可以看自己的疾病嘛，自己可以研究自己的疾病。我听你好像蛮有道理的，刚好成绩也可以到，所以就想说，念医也来了解一下这样子的一个疾病哦。那事实上呢，面对自己的这个疾病哦，你要这个与它共处，甚至是要超越这个疾病带给你的痛苦了哈，这个是非常非常不容易。那因为这个陈医师他出版了一本书哦，《拥抱生命的不完美》。那现在这本书是有什么样的计划？这本书的计划应该是这样说，这本书当初在写的时候是希望把我面对一个我觉得是一个重大的挫折嘛，对不对？重大也不能改变的事情，然后把我的心路历程写出来。那主要是我会认为说，对于一般人，即便你没有罕病，你没有生病，你人生总会遭遇到一些挫折。那我希望大家在看这本书的时候，可能可以在某个情境带入，然后我常说这就有点像我们看一个电影，你可能看到电影的环节可能是伤心难过的，但最后可能是破涕为笑的。那这时候呢，有点像心灵的洗礼一样，这样子让你把你的不高兴不愉快把它带走这样子。那这本书的话，当然它在出版的话主要是希望能让更多人去了解罕病，知道罕见疾病。好，那我们等一下回来再来了解一下你如果想要参与这一本书拥抱生命的不完美，你可以做些什么。那我们等一下来继续访问陈彦霖医师，他的人生故事有很多值得我们来省思，也要更珍惜现在我们的拥有。我们稍微休息一下，马上回来。最有料、最新奇、最够味的观点，全都在舒伟的 Pop 最正点。好，10:18，欢迎回到 Pop 最正点。我们今天现场访问到的是更新医院病理科的主治医师，他同时也是中华民国肌萎缩病友协会的理事长。想要跟大家透过自己的故事也好，或是他出版的这个《拥抱生命的不完美》这本书哦，让大家更理解这个罕病的
生命历程，那同时呢其实也是让我们可以去看看自己的生命啦，好，就是其实我想对于陈医师来说，从小可能就很优秀的你就会觉得说人生可能就会蛮顺利的，对不对？但没想到在高中的时候就发现自己居然得了罕病，齁，这个就是这个很多的不能够理解跟不愿意去面对，但是终究走到现在帮助了很多很多的这个病友或是病人啦，齁。那你觉得在中间最难熬的部分是什么？其实中间最难，我曾经回想啦，齁，就是我在高中有一次我在念书的时候，我坐在书桌前面，然后刚好念，然后就想说，我肌肉会没力嘛，然后那时候正在念说，呼吸肌也是一种肌肉啊，那我就想说，那会不会我没力，那越来越没力，那我是不是不能呼吸，那我是不是就会死掉啊？因为你在高中的那个很年轻的时候，你就突然间觉得，死亡好像离我很近很近，然后突然间想到这一点，好像一个什么开关好像打开了，然后呢你的眼泪就开始掉了，它不是那种嚎啕大哭那种，就是眼泪就是一直掉一直掉，那你内心就充满非常非常的害怕。那一次我记得大概哭了2个多小时，然后后来我中间还甚至自己开玩笑说，我们不是看那个小时候看花系列哭太久会眼睛瞎掉吗？我还自己以为有人就说，等一下会不会眼睛瞎掉然后后来就是太累倒了就睡了。其实那时候我觉得我是很彷徨无助。对，所以曾经我有想过，就前一阵子有人问我说，如果你想回到以前，你想回到哪一天？我想回到那一天，面对那时候的我，就是拍一拍他说，不用怕，没关系。哇，这真的是走过才会知道那种心情啦，哈。那对于这个肌肉萎缩症的家庭来说，全台湾大概可以算得出有多少户吗？我们协会大概有550户啦，但是有很多可能是没有被确诊，还有蛮多人是还在流浪当中，所以确诊它其实真的是一个蛮困难的问题。所以以发生率来预估，全台湾应该有大概1500个人一个病友左右啦，所以其实也不是到非常非常少。那如果说以肌萎症来说的话，可以帮助他们的医生或是可以帮助他们的治疗，现在的状况是怎么样？其实因为里面真的能用药的大概就只有那一两种病，200-300种病里面只有一两种有药可以用，所以其实是相对很少的。那剩下的呢就会变成说几个问题，你光是诊断就很困难，所以对肌肉萎缩比较了解的医生其实全单算起来也可能也不到20位、那因为它真的很少见嘛，然后它牵涉病太广了，然后又要靠一些例如说基因检测来确诊等等，所以就会真的很懂的医生很少，所以很多病友就会在例如说他开始没力，可能先去个骨科啊、复健科啊、然后神经外科啊、那最后因为这个疾病其实应该在神经内科、对，所以反过来是说有一些比较严重的疾病，因为小朋友就发病，所以小儿科的小儿神经科的医生反而比较有这个警讯。但是大人的话你就很复杂了，因为你也可能是例如说坐骨神经痛没力，你也可能老人没力等等。那因为这类的疾病例如说晚年发病，比较老发病可以是差不多50-60岁才发病，所以你就会变成更50-60岁才发病啊。对对对，所以就会更复杂。那因为50-60岁你才发病，那如果你有基因的问题，其实你已经有下一代了嘛，你也不知道嘛，所以你这一个就好像这个家庭就好像一个诅咒一样，就会一直下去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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因为基因检测就是其实大家也会担心，但是也会想说应该不会临到我们吧。那基因检测像陈医师你想要推广的话，你觉得什么样子的朋友可以做基因检测？当然是说如果你家族有这样子的病友的话，例如说以我的家人，对不对？那不一定是只是一等亲，对，可能是你的表姐表弟堂兄堂弟等等，这些只要有血缘关系都应该接受检测，因为他最有可能是高危险群嘛。因为就像我爸我妈的确他们不知道，对，
对，你家族也都有吗？家族有人有，家族没有，都没有。那你可以想象，就是说，哎、他们的因为少见嘛，所以我爸那一个族群就会变成他们家人，就是只有流传一个坏掉，但是没有碰到另外一个都不会知道。所以我常说这个是命中注定的，就是很少见的机会，两个人就是碰在一起。那既然这样的话，我的家人，我有血缘关系的亲人，一定是很可能是一个是坏掉的。所以这时候要去做一下检测，才会知道你下一代发病的几率有多少。那等到例如说你要结婚了，要生小孩了，另外一半也来做检测，我们就可以推算得出下一代到底是一定会有，还是只是带因，还是说可能是没事的。那这个都可以去算得出来，那不用去好像卜卦一样去跟他不用是看几率或是看那种赌博的感觉。对 对, 對，所以现在基因检测的技术在台湾是很进步的嘛？对，其实基因检测在台湾的技术，其实台湾我说实在，我们的科技、我们的医疗是好的。那所以这些检测目前大概都没有什么太大的问题。好，所以这个如果说您有这个接触过罕病的朋友，或是您自己就深陷在这种罕病的这种绝望或是未知当中了，其实像这个陈医师，你的门诊，你的门诊大部分都是有需求的朋友来看的吗？对，其实我的门诊，因为我说实在话，我虽然做罕见疾病，但是我因为是病理科医生嘛，病理科医生常是做癌症的这些诊断嘛，那因为现在基因检测越来越蓬勃发展，癌症的基因检测其实发展的更快，所以其实我当初医院院方叫我去开一个门诊，是为了解释癌症的基因检测，因为它太复杂了，那就请我说啊，你一个门诊直接讲就好。对，那后来我就会觉得说，既然我都有一个门诊了，不如我也看一下这些罕见疾病的病人。那所以我的门诊以刚开始的时候的确癌症的病人比较多，但现在到现在其实慢慢的反而罕见疾病的病人比癌症的病人多了。那因为很多病友是大概有几种，一种是也许听到这样子的广播啊等等的，然后知道我这样的疾病就会跑来找我。那另外一种常是其实他已经在各大医院已经确诊了，但他就会想要来找我再听一次是不是真的是这样。对，那所以第三种这种反而是看起来目前经验就是他其实已经诊断好几年了，但他就会想来看看说有没有什么一些建议，还是一些什么，他其实内心也知道说哎，我其实我来看你跟看起来医生应该差不多吧，会讲的话应该差不多，但是他就会想来。为什么？因为我常常在看这些肌尾病友的时候，我常常不觉得我是医生跟病人，我觉得常常像是老朋友见面。例如说我会问他啊，那你现在无力，那你到什么程度了？哦，那这样我就会推算啊，那所以你从床上爬起来应该是什么什么的姿势，对不对？他就跟你说哦，对对对对对对对。那因为这是我自己经历过我才讲得出来，要不然书上是不会写的，我们教科书不会写，所以你就会觉得好像我常常觉得那种就像他乡遇故知的那种感觉。对。那像肌尾症的朋友哦，现在在治疗方面遇到的困难会是什么？其实因为基本上几个困难是说，第一就是他其实没有药物可以使用，所以他大部分都是在照顾上面。那照顾的话，你到末期的话，因为会例如说呼吸的力量比较少啦等等，所以例如说你一个小感冒可能会变成肺炎，那这时候你是不是应该要送急诊？那如果说你没有固定看病的医生，那你送到急诊，急诊医生说哎，你这个是一个特殊疾病，我是不是要把你转到大医院？所以有的时候偶尔会跑到急诊，然后这些医疗上面会有一些他的怎么讲不方便在。那这个是其实后面都是一些照顾上面的一些问题啦。那会的医生因为也相对少，所以就照顾上就会比较困难一点。但是对于这个肌尾症的朋友，他们如果找到这个理解或知道怎么样治疗照顾的医生的话，对他们来讲应该是生活品质会比较好吧。没错没错。其实生活品质好就是很多在生病的朋友的期待啦。对，所以同样的我常常说肌尾说正因为他是无力而已，其实它会当然会痛啦，但是相对比较少，比起其他疾病少很多。所以你把它照顾得好，其实它生活品质
不会太差。嗯嗯嗯，了解。好，我们今天访问到的是更新医院病理科的主治医师陈彦霖医师，来跟我们分享他的生命故事。那同时呢，也跟大家分享一本《拥抱生命的不完美》这本书。那大家可以到哪边去了解这本书的资讯啊？我觉得最简单的就是上我的脸书，可能最简单。好的，大家可以上陈彦霖医师的脸书粉丝团，对，就叫陈彦霖医师。嗯，好，陈彦霖医师，好，他的脸书粉丝团上面有很多的资讯。那如果大家想要更进一步了解，也欢迎大家跟陈医师做交流。最有料、最新奇、最够味的观点，全都在舒伟的 Pop 最正点。好，10:33，欢迎回到 Pop 最正点啊！今天现场访问到的是更新医院病理科的主治医师陈彦霖医师，他是医师，也是一位病友，他同时也是中华民国肌萎缩病友协会的理事长，那也帮助了很多的病友哈。那在行医的这一段时间之内啊，你碰到的这个家庭是各个不太一样了哈。那有没有一些案例是你印象比较深刻的？有一个案例是，其实他来找我，他已经60几都快70岁了，然后他当然就是肌肉萎缩症嘛，然后他就说他看了各大医生什么的，他只要觉得有认识他就去看一下，然后呢都没有结果，然后我就看了，然后就说好，那我就问，开始问病史嘛。那问病史，像我们这种就会问的情况，就会问说啊，那你的家族怎么样，是有多少人啊，有没有，哇，那个族谱一画出来吓死了，就是三代，可能快要四代都会有哦，然后很庞大的一个家族，嗯，就不还不是像我们这种，小家庭啊，生一两个这样，然后都生好多个，然后都很多，都快要一半的几率有。那我就觉得哦，我看到其实真的有，也有点吓一跳，震撼，说哇，这个真的是很可怕的一件事。然后问了之后，他们的发病可能就是差不多30、30-40岁，所以因为中壮年之后，对，所以小朋友可能都已经生了哦。那我就觉得我应该要帮他做基因检测嘛，好，我们就做基因检测做了。然后呢，做基因检测，其实大家都以为做基因检测做了就好像就没事了，不是，其实我们在做的时候是蛮痛苦的。怎么说？因为一个人大概有23000个基因，嗯，那每一个基因，我常说一个基因就像一列火车，所以你的坏掉的其实一列火车可能有上千个座位嘛，嗯，那你要把这个上千个，所以这样算起来有太多个座位的时候，你要怎么知道哪个是造成这个疾病的凶手？因为我的 DNA 跟你的一定是不一样，因为我长得跟你不一样，对对，那我怎么知道这个变异是我跟你的不一样，还是他就是那个凶手？所以我们常常是一个 Excel 表出来，可能也许4-5万笔资料在那边看的，然后你就要一些知识啊，然后去想，然后后来找到几个可能的，然后又在跟我的这个医检师在那边讨论了很久，好不容易找到一个，我觉得应该是哦，然后就请他们再把有病的跟没病的检体再取得，我们再 double check 一下嘛，对不对？然后结果就找到了，那找到了我就跟他讲说，其实他非常的开心，因为他觉得好像他家里的这个诅咒被解除对，要不然的话这件事就是他们家永远笼罩在一个，哎，我就生了小孩，哎，我30岁会不会有病，会不会提早离开，或者是说哎开始发病等等的。对，这很有意义耶，这对于这个家族来说也是，他们可能之前都觉得是个谜吧。对对，就是觉得他们家族的，我觉得应该有点像不能说的那个秘密，就是大家也不太敢碰。然后要不是这个阿公，他其实我觉得而且他年龄已经蛮大了。对，而且我觉得他很锲而不舍在做这件，他们家族可能都没有他，大概都认命了，但他就是这么锲而不舍的一直找这个答案。那每次我请他来的话，因为他还不是住在台北，他每次来还要转车转火车转什么有的没有的，所以我觉得这个是印象很非常深刻。那像一般的病友去找陈医师，他们最迫切想要得到的答案是什么？我说实在话，其实他们来大部分的病友，你就分两种，是还没诊断的，一种是已经诊断。还没诊断当然还希望说是不是有个答案给他啦，当然我常说你来找我最好我也告诉你没答案，因为你被我确诊了也不好嘛。那另外一种的话，就是其实他都已经确诊，他其实来是一种想多问问点什么，
那但是我说实在话的，我知道的跟其他医生知道一定是差不多的，大家都是知道一样。但是来了，其实这些病友还是会觉得比较舒服，是因为什么？因为我会告诉他一些生活上的情况，或者是说他开始有点低潮。其实我常常说，我在我的门诊有点像，反而不像，有点像身心科的医生。对对对对，真的，我都觉得病理科兼身心科医生。对，因为我说过一句话，就是说，我说全台湾对肌肉萎缩症的病人。可能全台湾只有我这个医生可以骂他们，其他的医生是不能骂他们。那我碰到了一个病友，你很觉得很难过，你很丧志，我会说没差吧，你可能现在都走得比我还可以走，我都坐轮椅了，我在这边还坐在这边还帮你看病，还看其他人，然后每天我也下了班也去吃好吃的啊，出去走一走，很快乐嘛，你干嘛这样子呢？所以其实更多时候我可能扮演着一个。给他们看到一个希望，一个角色在那边，是你也可以过成这样子。其实就是你也可以过得，让自己过得很好哦。要看，其实最主要是心态上面的接受吗？我觉得是，就是说，我常形容说，我们发病的时候，你被困在，你好像是一个在困在一个黑暗的森林里面，你根本就不知道哪边有出口，所以。你这时候会绝望，所以你就每天你其实不知道自己要干什么，但是当你看到了一点微光，或者你看到一个指标，他告诉你说出口往这边，出口往这边，那你就会跟着他继续走，那你朝着一个方向一直走一直走的时候，你一定会有出来的时候。所以当你走出来你再回头看，其实这件事还蛮简单，但是你当时在那个森林里面找不到方向的时候，你其实很焦急很绝望。所以纯粹是一个心态上的改变。所以我常常说，我们肌肉萎缩症其实也算是幸运的，就像我刚聊的，就是说我们没有疼痛啦，没有什么那么厉害，对不对？那我们的大部分的病友可能脑袋也是清楚的。所以呢，我常常说，我们肌肉萎缩症禁锢的是你的身体，不是你的心灵啦。那你这样想嘛，就是说你总有朋友是出了车祸，然后脚断了，要打个石膏，所以他那时候就很不方便。其实你从来都不觉得他怎么样，你也不会觉得他可怜啊。所以这是一种心态上的问题。的确，我们的生命也许比较短，或者是说我们的不方便比人家明显。但是同样的，你如果有别人的帮忙，例如说，我也去过上过长城。对，我有看到。上过长城很累很累这个真的要感谢一下，因为我自己是辅大的嘛，是，你知道辅大体育系很厉害嘛，对不对？这一次的这个举重女神，对不对？是。那我那一次去其实是跟我们校长，因为我博班的指导教授是江汉生江校长，对，那我们就去了北京那边开会然后去报告嘛。然后有一天呢，就他是三天的，最后一天呢，他就前面两天他都不太在，人都不见了。然后第三天他就跑来跟我说，我那不在是因为我去开那个那种世界大学运动会的那种会议。所以呢，他那一天他就说了解，然后他就突然就说了一句说，你有上过长城吗？我说没有啊。那我心想说，为什么要问这个问题？这不是很显而易见吗？他说来，我带你去。所以我上堂是跟校长去，然后他就跟我说，因为今天有两个壮丁，因为辅大体育系的老师要跟着他也要去开会嘛，所以有两个壮丁在。两个壮丁在。对，所以那一次我们就上去，因为那时候陪我去的是我弟，我们就坐着轮椅，他就推我，然后那个其实路很难走，很难走，因为我也爬过。对，我跟我女儿跟我老公，天哪，我到了一个点的时候，我就说你们自己上去，我等一下。对，所以就是这样子。然后两个人，两个我弟，然后我两个壮丁，这个体育系的老师把我们这样扛的路上，一路上有人看到那时候像国外的游客，就一路帮我比赞赞赞赞赞。我看校长自己都已经快喘吁吁的。很难得的经验呢，真的。那我看到资料说跑马拉松是怎么回事？那也是蛮好笑的。有一天呢，我就是我跟那个我朋友，他是应该是，对，他其实应该算我的师长啦，但是后来就变朋友，他是培地培主任嘛。有一天他就跑来跟我说，燕玲，我帮你报了马拉松。我心想说，现在是大家都啼笑了是不是？
他说我说我这样是要怎么样，对，那时候我还没有坐轮椅，OK， 还可以拿着，对对，还可以。他说没关系啊，反正你就坐，我就拿动台轮椅，你就坐在上面，这样就可以去啦。然后我先说，也是啦。然后我就说，哈哈哈，随便你们。然后到了那一天，我就去了嘛。所以大概就是，我有个脸书上有个照片，大概里面有五个人。他就那一天揪了一些人嘛，对不对？来报名了嘛。他就说，你看我们找了五个人，那马拉松一个人跑个几公里，推个几公里没问题吧？然后他就说，哦，好。然后所以就你就看到时候你会看，假设如果上我的脸书看那张最瘦的那个人，他就是第一棒。哦，这一人要跑几公里啊？他其实应该马拉松应该是12，但是其实当初是报半马是21，对，所以一个人、欸、一个人大概4-5公里就好了。然后呢就推，然后第一个人就开始跑，然后呢跑到大概4-5公里的时候，他就问我说：“哎，燕玲啊，其他人呢？因为一鸣声不大就开始跑了吗？人都不见了。”他就说：“他难道要推你推我21公里吗？”然后我就说。我也不知道，看不到哎。然后刚好那边有个折返点，就是有一个对对对，跑的比较短的。我说算了啦，我们还是跑折返点，不然我怕你还没到终点就挂、啊。然后就跑回折返点，然后就发现哦，最胖的那个还在我们的后面，因为你折跑那么快，所以就回来，然后等着其他人就再回来。我说你们怎么跑不见了？他们说跑一跑就说我又忘了这件事情。我说还好，我们先回来了，所以虽然说我提早折返点回来，不有参加嘛，所以还是有那个奖牌说完成。所以我觉得听那个陈依林医师这些故事哦，你可能觉得很有趣，但是另外一方面是因为他的心态都非常的健康，所以当朋友这个想说去长程或者是去跑马拉松的时候，他都没有拒绝，然后这些朋友也一定就是觉得很想要跟你一起完成这件事情。对，应该是说，我常常说，不管怎么说，我们还是因为出门有困难，所以你的心态多多少少会比较局限，会比较害怕出门。所以我总是觉得身边一定要有那个，少根筋啊，比较疯狂的朋友拉你一把。是，这是。很棒的哦，就是你自己的心态，调适到一个最好的状态的时候，其实你就可以很完整的享受你的人生跟生命哦。那陈依林医师其实他的生命故事也给我们很多的鼓励跟启发了哦。大家如果想要看陈依林医师的人生故事，或是他出版的这个《拥抱生命的不完美》这本书呢，可以上陈依林医师的脸书粉丝团哦。好，稍微休息一下，马上回来。最有料、最新奇、最够味的观点，全都在舒伟的 Pop 最正点。10:51，今天访问到的是更新医院病理科的主治医师陈燕玲医师哦。他自己因为得到了这个肌肉萎缩症哦，那他对于这个很多的病友非常感同身受。他说：“疾病禁锢我的身，并不是我的心哦。”所以我们今天透过陈燕玲医师的人生故事，我们也更理解了肌肉萎缩症。那同时呢，也知道说，其实生命的这种不可思议的力量哦，是非常可贵的。那拥抱生命的不完美这本书哦，其实你们希望让大家更知道罕见疾病肌肉萎缩症之外呢，这本书里头刚才陈医师也提到，希望让更多人去阅读，然后看到的部分是更理解之外，也知道说其实珍惜自己的生命跟每一天，对不对？对，因为每个人都有他的挫折嘛。那其实我在写这本书的时候，一开始我不知道要怎么写，因为人家问我说啊，你把你的故事你都走出来，你就写出来，我就说，但是我不知道别人要怎么走出来啊，所以我就一直卡死这一点。后来跟他们一直聊，他们才跟我说了一句，他们说你不用把解答讲出来，你只要像我之前讲，就是说有一点像是你写的内容是某一个点是他们可以带入的，好像心灵洗礼一次，那也许他们自然而然就会找到他们的方向，所以我才知道是方向是这样子。那所以我认为说每个人有他的困难在，那只要你能面对，你能克服，你能
不管如何你的想法改变，想法改变这四个字好像很容易，嗯，但怎么改变其实很困难，嗯，所以才用这样子的一个方式来希望能够做到一些帮忙的地方，嗯，而且这本书你们也做了一些这个集资的宣传影片，好，然后也有看到在这个最后希望大家能够一起来理解，然后如果你这个对于罕病的肌肉萎缩症是觉得想要给他们一点力量的话，然后也欢迎大家可以到这个陈医师的脸书粉丝团上面来看到更多的资讯。那出版社是康健啦，齁，他们会把这个集资最后的金额让这个肌肉萎缩症的相关协会来做一些运用。那其实事实上家里有一个生病的这个家人哦，就是很大的负担啦，齁，对于这些家庭来说照顾上啦，齁，然后也会担心未来怎么办。那陈医师你觉得说我们一般人要支持的话我们可以怎么样去做呢？我想这一波的活动，其实这本出书，当然书的主要目的是希望让大家多了解嘛，嗯，那我常说我们在讲罕见疾病，罕见大家都听得懂这几个字，但罕见疾病下一个是什么内容，嗯，其实大家是很难去讲出来的，除非你有碰到这样子的病人或碰到这样的事情，嗯，那所以呢我常说你看了这本书，也许你就像我刚刚讲，你带入然后可以帮助你走过一些挫折，那也许过了两三年后你又在另外一个场合看到听到了类似的事情，你就会记得，哎，我曾经看过一本书是讲肌肉萎缩症哦，罕见疾病什么什么，我觉得这就是像是一个种子，嗯嗯，那那时候才会发芽，所以它是一个渐进式的一个过程了，嗯哼，嗯，那你的当然我们这出版的这些金额也希望帮忙这些肌萎的病友，因为这些肌萎的病友他们如果是在末期的时候其实是需要没办法咬的，没办法吃东西的，所以就要吃这些流质的营养品，嗯 嗯， 嗯，那这些营养品其实买起来也是不少钱啦，啊，不像说大家一起煮饭一起吃就好，嗯，所以对他们来讲又是辛苦的，对，所以对于我们也会来资助他们这些流质营养品的部分。嗯，那今天我们真的是非常荣幸可以访问到陈彦玲医师，他人生故事给我们很多的激励跟启发。那你如果想要更了解刚才陈彦玲医师所提到的这一本生命的不完美你可以上陈医师的脸书好粉丝团，那也可以给他一些鼓励。好，那同时你如果有什么想交流的也欢迎。好，今天非常谢谢陈彦玲医师，谢谢哦，谢谢啊，哦。那接下来继续锁定小鱼秋蜜的泡泡抢先包。